我后面这个空屋就是我刚完成交屋的新家，小坪数最常见的川字型。接下来呢，我会做一系列超简单的装潢。太漂亮了！左右两边就各一间房间。挑战自己砌漆。地上的漆呢，就用抠的，里面都很像泥浆，你好像圣诞老公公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是奥波。这1、2年呢，我一直陆续收到很多留言还有私讯，大家都说正在看或是复习我3年多前上传的装潢记录影片，讲讲工作室，也是我第2个小家，终于完工了。统整了上次我家的装潢经验，加上这一次川字型的低预算装潢计划，希望这次的奥波装潢2.0大家会喜欢。现在的小宅呢，最常见的就是川字型格局。这个家呢，扣掉阳台，室内大概16坪左右。像我的空屋 House Tour 说的一样，80万内我就要搞定。我觉得80万已经我极限了。所有的硬装含一些大型的家具，希望可以在80万以内完成。那就接着看下去，你们猜猜我最后有没有在预算内完工吧？这次的工作室呢，和我家一样没有拆除工程，我也会依照不同的工种施工的顺序，陆续跟大家分享。工作室呢和我家一样，第一个装潢的都是冷气，而且呢，先跟大家说，我这个工作室它是纯电宅，没有用瓦斯，所以啊，我之后也会实测冷气开2个月不关，还有使用电热水器的状况，来看看电费到底会是多少钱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哦。装潢第一步，冷气的选择和规划。冷气的配管啊，和之后的施作息息相关，像是天花板的样式设计、吊顶是要侧吹还是下吹，这些呢都会影响管线的走法。有没有设计窗帘盒，排水管线的长法也会不同。像我自己是不喜欢管线外露，但也要避免衔接处的施工麻烦，所以呢，我在这之前都有做好管线还有天花板的规划。先来看看这几个地方是建商原本设定的排水位置。集合式住宅的社区对室外机的台数都有规定，像我家之前是大的2+1房，可以放下2台。但是呢，这次川字型的社区规定就只能放1台室外机。再来就看到配管的重点，我自己呢有总结出4个配管重点。第一个就是电线，新成屋呢通常都会配好，就在排水管附近。第2个呢就是排水，源头的部分在新成屋建商都会配好。一般来说，冷气的排水量不多，只要在验屋的时候确定没有堵塞，通常都 OK。这一次是冷气的主机的排水，就请他主机上来，管线从这边上去。冷媒套管的。对，冷媒套管就从这边上去。第3个就是泄水坡度，这个就需要和冷气厂商讨论角度，泄水坡度足够，排水才会顺畅。这个呢，通常找到有经验的冷气师傅都没有问题。第4个就是回风效果，这件事情呢会影响冷房效果，冷气师傅通常会按照家里的空间给你一些专业的判断。吊顶式冷气，我的印象就是好看贵，但是限制很多。可是呢，我家和工作室最后我都是选吊顶式，因为啊，工班跟我说，小宅的坪数小，可以在公共空间装吨数大的吊顶式，然后分别出2到3个出风口，这样子和房间分开。我家就是这样子，公区的客厅还有书房是用吊顶式，2个房间呢分别用1:2的壁挂。师傅说这样子的主机配管还有安装的钱不一定会比全室壁挂还要贵。工作室因为社区规定只能放1台主机，所以我买的是1:3。这次的配置，次卧和客餐厅我用隐藏式，只有主卧用壁挂。2次的装潢经验我都有和冷气厂商询价。小宅果然这样子吊顶式的配置，价钱和全室壁挂真的差不多，重点是更好看。吊顶式的主机啊，现在都做得很薄，只有在主机的天花板处会下降一点，我家大概就是下降了25到28公分。我家用的机台呢是大金，工作室选的是日立，我觉得看起来都不会很压迫。为什么我工作室没有沿用大金呢？最后再跟你们说。但是不得不说，大金壁挂式的机台，我觉得样式长得比日立好看。
装潢第2步，施工前的准备。因为我是自己统包嘛，所以在施工之前呢，我找了冷气和木工师傅一起讨论冷气的走法，还有之后管线的包法。我家在装潢的时候，冷气是有改管的。师傅呢会在墙壁上先画出之后要施作的位置，让冷气跟木工双方都做一个确认。但这次工作室我就没有改管，全部都沿用建商规划的配置，只有次卧我改成吊顶式，这个部分没有走建商原本规划的排水孔，配合天花板的包管，改去走+1空间处的管线。那为什么我这次次卧会做隐藏式呢？因为呢，原来次卧的入口处正常来说是放衣柜，但是我这间目前没有衣柜的需求，也没有多留预算做硬装。每个人应该都会有一间被舍弃的房间吧？这次就是这一间。所以啊，如果说我壁挂一台冷气，以后如果我在下面要做衣柜，衣柜上方直接就是一台冷气，很奇怪，也有机会会去挡到出风口。木工跟我说，正常的做法是天花板往前60公分做一个衣柜的深度，然后呢，在那个往前的地方就直接壁挂一台冷气。但是我没有做衣柜，所以一开始就这样做，看起来更奇怪。最后决定保留弹性，我这间就先做隐藏式。以后呢，想要在这边放一个柜子，不管啊是找系统柜或是买现成的，都不会太突兀。冷气的排水和泄水坡度也很重要。我家在装潢的时候就有发生过室外机渗水的状况，也有遇过在开冷气的时候，壁挂机的出风口喷出一点水，排水啊如果没有处理好，可能呢就会渗水，影响装潢，也有可能造成排水不顺，水从风口就滴出来的状况。不过新成屋来说，一般有找验屋公司啊，或是验屋有特别注意，没有堵塞，通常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所以啊，我觉得应该是我上次找的冷气厂商有问题，毕竟他连感应器都装错位置，导致冷气不良。装潢结束还来回处理很多次，虽然最后用好，但是这来回就很折磨人，所以我觉得冷气厂商真的一定要慎选。这次呢，我找的冷气师傅是朋友介绍的，师傅一来就有跟我说，他特地帮我的出风口做保温管。会冒汗，你看这么厚，有没有？很厚啊，保温，这个叫做出风口保温的出风口，把冷气集中，然后送出来，这样子做可以避免冷气出风口因为温差过大有冒汗的状况，严重呢可能会导致发霉、结霜或是有点臭味。这些都是我家在装潢的时候那个两光厂商没有注意到的细节。你看里面的都是铝箔纸的牌子，哦，真的，铝箔纸，这次比较不会发霉。对啊，有些人就是比价钱的，没有在里面。品质啦，品质很重要。这次找的冷气师傅都有帮我把这些细节把关好。除了细节以外，它的轴线也更整齐。在装感应器的时候，位置也有先跟我做确认，他们也都一起说明后才挖孔。我觉得这点啊，细不细心就高下立判。冷气的施工到完工，一般来说厂商会来3次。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施工过程吧。装潢第3步，冷气施工之超复杂工序。冷气的施工呢，分成管线配管、室外机安装还有室内机安装这几项工程呢，都必须和整个装潢的工班互相配合。第一次施工呢，会把室外机先定位，室外机的部分通常师傅会预留日后维修啊或是清洗的空间。像我家，我在保养冷气，我日常也是会定期的去刷一下室外机的灰尘，检查叶片有没有卡东西。一般来说，冷气师傅都会选和阳台颜色差不多的盖板。把室外机的线盖起来，有改管的部分呢，会挖墙壁买水管，将室内的冷媒管连接到室外机。接着呢，就是安装吊顶式的主机。拿前面一点，我看后面。丈量管线还有风管，超大维修孔。
这样子呢就完成第一次施工。通常架好的吊顶式主机都会包起来，避免之后木工施工有木屑跑进去。桶包的话呢，建议自己盯着。我上次那个人气厂商他就没有包，是我后来叫他回来包的。第二次施工是等木工把天花板的骨架架好，冷气师傅进来就能比较准确的知道高度。丈量之后呢，就可以开始定做风管，像我吊顶式还要定做出风口的格栅。确认好管线的厚度啊、格栅的长度，要和木工施作的位置还有尺寸吻合。全部的这些管线、风管放好之后，木工才能把天花板定起来。吊顶式的主机下方，木工也会依照尺寸施作一个维修孔，方便未来维修使用。冷气厂商在安装的时候，同时都会检查冷媒管有没有因为它们滑动拉线造成一些破皮。如果有的话，要叮嘱厂商包覆好，以免影响之后冷媒效果。冷气的第3次进场，就是要等油漆结束之后，你就可以通知冷气厂商来把管线全部接好，然后呢，把壁挂的机器挂上去。像我有做吊顶式，他们最后也会帮我把定做的格栅装上去。因为啊，这时候已经油漆结束了，师傅呢就会比较小心，避免把墙壁弄脏或是撞伤。安装没有问题，就会填充冷媒，和我们一起试机。机器啊，在第一次打开的时候，难免会有一些装潢跑进去的粉尘或木屑。接着呢，就看冷气的冷暖运作有没有正常，有没有漏水啊，或是其他的问题。大致上，冷气就安装完成了。有看我装潢第1季的观众，应该就会知道。我上一次的装潢最雷的就是冷气厂商，一刻都不能放心以外，维修又很难找到人。详情呢，大家可以回顾那支影片。这次工作室我换了一个厂商，安装到现在目前都没有遇到什么问题，我觉得还算满意。总之，冷气厂商和之后的装潢息息相关，再次提醒大家一定要慎选。总结这2次的冷气施工，我觉得第一点，如果你没有认识的冷气师傅，建议是找家里附近评价比较好的。这样如果之后遇到维修问题呢，修的速度会比较快。尤其是夏天，如果遇到问题，冷气坏掉等等，你还要等，你真的会晕倒。第2点是考量售后服务、节能妥善率，我是倾向找一些知名的品牌，所以我那时候在选的时候也锁定几个知名品牌。第3个就是节能补助一定要记得申请，不无小补。第4点就是小空间、小宅来说，吊顶式不一定比较贵哦，1对多的机型会比1对1贵，室外机就越少越贵。我觉得这个就是你施工之前可以去多询价比较。最后一个就是装潢衔接的部分，如果你是跟我一样也会找木工做天花板和窗帘盒的话，冷气的走线一定事前要先和木工做讨论好怎么修饰之后，包管比较不会有问题。4年前呢，我家选的是大金的冷暖，这次我工作室选的是日立的冷暖。其实呢，这2个品牌的价差不大，最贵的就是30，因为预算没有用30。但我这次为什么没有用大金？纯粹就是因为我家用过，体验不好。即便我都有先送风才关机，也试过各种网友提供的改善方法，还是真的跟网络上说的一样，用一段时间就会臭。希望日立的不会。最后，我这个川字型的冷气施工安装的费用总计大概落在17万内，就给大家参考。大家如果好奇变频冷气的电费，以我家之前用大金的状况来说，我平常的电费啊，夏天呢会开冷气的状况来看，2个月扣掉社区的供电费，我家的电费平均是落在1100块左右，所以1个月大概就是500多。这个状况是我天天用洗碗机，2天左右我就会用一次洗脱烘。加上我很常在家上班，我就一直用电嘛，然后我也常常工作到很晚，因为晚上我还要剪片。空气清净机我也会开蛮长一段时间。而且啊，我洗完澡之后，我的厕所都会用暖风机的送风功能。
烤箱和厨房家电我也很常用。然后我正常开关冷气这样子的电费，所以我觉得啊，变频真的还蛮省的。现在这个工作室就是纯电嘛，也就是说它没有瓦斯炉，是用 IH 炉，而且加上也没有瓦斯的热水器，是用电热水器。现在的纯电宅应该是越来越普遍，我之后会实测电费再跟大家分享。如果有纯电宅的朋友，也欢迎底下留言跟我说你的省电模式。以上的分享单纯是我自己的使用经验，大家可以在评估家里的设备啊、空间，选择自己最适合的省电方式。装潢第2季会陆续上片，也欢迎大家去回看我第1季的影片。喜欢影片不要忘了订阅、按赞或是分享给朋友，也可以去 follow 我的 IG。装潢我都有另外设一个精选哦。那我们就下期见喽，拜拜。